白天咳，晚上咳，记好一个中成药补肺气。肺不好的人一受凉，立马就开始咳嗽了，尤其是这一换季，风一吹，这喉咙就痒得不行。中医上讲，久咳之人肺气必虚，你要是咳起来还没力气，稍微活动呢就气喘吁吁的，还有吐白痰，这就可能是肺气不足引起的。变声以后啊，你可以试试补肺丸，它来自于经典名方补肺汤，能补肺益气，止咳平喘，比较适合长期咳嗽、肺气不足的人。平时的小咳嗽啊，不要不当回事，长期下来对肺和身体啊各处都有伤害。另外，在使用补肺丸的时候，你可以每天按咱们的太原穴，它是肺的原穴，在掌横纹的拇指一侧的凹陷中，每天按揉3分钟，有宣肺平喘、止咳的功效。你记下来了吗？